大家先看一下是一个2分钟的视频吧。大家下午好，我是陈慧鹏，来自于主龙娱乐。在刚刚这个视频里面，有一些我们对那个使用 Python 在虚幻编译器中做的一些编译器工具的一些展示，然后也有我们在其他一些领域的一些探索和尝试。然后具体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些用 Python 来做这些呢？首先请允许我引用一下虚幻文档里的一段对 Python 的一个描述。对于这段文字，如果让我们提取3个关键词的话，我觉得是互操作性、通用和一个简化。Python 它作为一个典型的一个胶水语言，它在应用程序之间、人机交互之间和软硬件之间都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桥梁作用，确保两者的一个无缝的一个交互是创建其他可能性的一个基础。在不同的应用中间使用同样的一个编程语言，我们可以使用相同的语法、概念、代码和流程，使得我们可以大大的简化我们的开发难度，同时减低我们的一个开发成本。这对我们在这个技术日新月异的一个时代的话是非常重要的。那使用 Python 我们在虚幻引擎中遇到了什么问题呢？最主要的我觉得会有以下2个问题。第一个是界面方案。首先，到现在为止，似乎没有一个为 Python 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界面的一个方案。作为开发者，我觉得，使用 Python 来做工具的话，应该有一个非常完美、专业、美观的一个界面方案，最好是和 UE 编辑器一样的一个界面。这样使得用户在使用我们的工具的时候，不需要去区分具体是C++ 写的，或者说 Python 写的，不用给用户带来这种额外的一个学习负担，来降低学习成本。同时，界面应该是一个文本化和描述性的，这样的话方便我们去做一个版本管理，并且做一个合并。不同的界面代码的话，可以进行一个相互的一个复用和迁移。另外一个问题是编辑器的 API。虽然 UE 给我们提供了众多的编辑器下的Editor Library， 我们可以进行很多的操作，但是还是有一些编辑器下的操作是通过 Python 无法完全实现的。基于这2个问题，我们开发了一个名为 TA Python 的一个插件。简单说，这个插件主要提供2部分内容，一个是为 Python 提供了一个创建动态 Slater 界面的一个框架，另外它给用户补充了200多个编辑器下的 API， 方便我们去做一个编辑器工具的一个开发。
使用它，我们可以很方便的去快速创建出各种各样的一个编辑器工具。同时，我觉得 TATD， 然后独立游戏开发者和想要自己做工具的一个策划同学都是这款工具的一个目标用户。介绍一下具体功能。首先，我们可以在引擎的多个位置为 Python 的代码和 Python 工具添加菜单项。同时，我们知道在 UE 的 4.23 的版本中 ，UE 官方给 Python 添加了 True Menu Anchor 添加菜单的功能。在这边的话，我们的插件也对此进行了一个支持。这样，我们的菜单项几乎可以覆盖我们所有需要添加菜单的位置了。另外一个功能就是一个动态的一个 Slate 界面的一个方案。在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动态创建 Slate， 并且去进行一个实时的预览。就比如说，大家在右侧去写界面代码的话，可以直接在左侧编辑器中看到对应的那个生效的一个界面效果。同时 ，TAPython 为Slate 控件提供了一个绑定具体要执行 Python 代码的一个功能，同时也为 Python 提供了去修改 Slate 界面的一个功能，实现了一个双向的一个通信。UE 的编辑器提供了大量的编辑器下的 style， 使用这些 style 配合控件它自身的颜色属性，配合 SImage 控件，然后加上其他 layout 控件的话，我们可以即使是做一个按钮，也可以做出像图中这样丰富的一个变化。比如右侧的这个人形按钮布局，动画师和绑定师应该会对它感觉到比较亲切。如果没有这个动态界面的一个预览和编辑功能的话，光打磨这些界面的一个布局就需要耗费大量的 C++ 的一个编译时间，使得这种时间浪费会成为一个工具开发的一个瓶颈。目前我们支持43种常用的控件，基本上覆盖了编译器工具日常所需要的各种功能。然后这里是我们做的一些编译器工具中的很少一部分。具体来看一下那个界面的转化功能吧。首先UE 原生是将界面的代码写在用 C++ 的链式编程语法的方式去写在C++ 中的。然后在这边的话，我们将 C++ 中的代码部分给抽离出来，把它变成一个独立的一个 JSON 文件。比如左侧的这个很简单的一个空间的话，我们对应的 JSON 代码就像右边这个样子。这是一个简单的范例，对于其他复杂的一些工具的话，其实转换规则是一样的。具体的转换规则的话，有以下的这几条。在这我就不一一叙述了。就是以后如果大家有机会用到 TAPython 的话，可以感受一下，其实转化的规则是非常简单并且直接的。通过这样一个转换，我们就为 Python 提供了一个不需要编译，然后可以动态创建 Slate 界面的一个功能。同时，这样可以使得我们对界面代码的一个代码对齐查错变得非常的方便。同时，快速的这个编译器的工具的一个迭代，可以大大降低我们的一个试错成本。然后，最直接的结果就是提升我们工具的一个品质。比如在左下角这个图中是验证 pending 和 margin 两个属性同时存在的时候，它们两者的一个差异。在这边的话，它们一个会捕获鼠标的焦点，另外一个不会。在这儿举这个例子的话，其实有点过于细微了。但是我想要表达的意思是，只有我们做到快速的迭代，才可以去注意到这些细节，去提升我们工具的一个品质。这一点不仅在体现在一个界面上，也体现在我们的工具和我们的项目中。回到刚才我们说到有两个问题，一个是界面方案，另外一个是编译器下的 API。对于这个问题的解决方案其实很简单，我们在自己的 Editor Library 中通过添加对应的 U 方性，为 Python 扩展了200多个实用的 API 接口。同时，为了验证这些 API 在不同的 UE 版本中的一个可用性，我们写了一个 Python 工具，用来去跑 API 的一个自动测试。就比如这个视频中，我们是在跑一个具体的一个测试用例，其中不仅有资源视窗的一个创建，还有 data table 啊，包括
地形的一个创建、地形内容的一个填充等等。我们最终的目标是实现编辑器下所有操作尽可能多的操作吧，实现一个脚本化，从而提高一个自动化和提高一个自动化的一个程度。这里来看一个小例子啊，一个完整的一个 Python 工具在 UE 中包含下面3个部分：菜单入口、界面定义和一个 Python 逻辑。在左上角的这个菜单配置中，我们通过配置项添加了一个按钮，点击这个按钮可以拉起由右边 JSON 文件定义的一个工具的一个界面。在工具界面的 JSON 文件中，我们可以看到具体的 Python 工具实例创建的一个初始化代码，并且在按钮的 onClick 中，我们去绑定了点击按钮需要操作的触发的一个 Python 的一个函数。在 Python 代码中就非常的简单，它完成了一个点击的一个计数，然后简单的将结果反馈到了一个界面上，这样我们就完成了一个从界面去调用 Python， 然后由 Python 来修改界面的一个过程。来看一下一个实现原理。菜单项的话，我们把原来写死在 C++ 中的各个菜单项去做了变成了一个运行时解析一个 JSON 文件的形式。通过下面2个函数去创建对应的菜单项和进行一个拼装。在界面部分，由于各个Slate 控件它不是 UObject 对象，所以 Python 对它是一无所知的。在这边的话，我们没有采用将这些 Slate 控件导出给 Python 用的这么一个方式。我们采用的是通过一个名为 Chameleon Data 的一个中间层，让它来负责创建和拼装这些 Slate 控件，并且由它为 Python 提供了修改控件内容的一个 API 的方法。由于具体要执行的 Python 代码在编译时肯定是未知的，所以我们在这里用 C++ 的 Lambda 表达式来绑定具体要执行的一个 Python 代码。同时在运行时的时候，我们将变量占位符的内容替换为我们实际需要传递的参数，然后把参数传递给 Python。下面看2个 TA Python 默认自带的工具示例吧。第一个是 Shelf2， 这个类似于玛雅的 Shelf Editor。通过它，用户可以把 actor 资源、目录，然后甚至是 Python 的代码片段，或者说 Python 的工具拖拽到界面上，并且进行一个保存。点击对应的按钮可以触发对应的选择操作，或者直接就执行保存的 Python 代码片段。在具体实现过程中，比如说我们在这边用 sbox 这个控件来控制每个按钮的具体尺寸，然后用 sDropTarget 控件来获取用户的一个拖拽信息，然后通过 soverlay 这个控件将按钮控件和文本控件进行一个重叠显示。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在不同的模式下去切换不同的点击状态。就比如说在普通模式下，点击按钮触发的是对应的逻辑操作。而在编辑状态下，我们点击按钮触发的是文本控件的一个焦点切换，具体的切换是用控制控件的 visibility 来做的。另外一个工具的例子是 Object Detail Viewer， 这是一个很实用的一个工具，它可以在编译器中直接一层一层的去看到编译器中物体对象的所有属性、所有方法和这些方法的一个返回值。双击对应的行，我们可以继续去查看对应行中对象的方法和函数等等。在编译器中，像这样用剥洋葱的方式一层一层的去往下去查看各个物体，可以很方便的让我们了解到各个物体之间的相互的一个关系。同时，它也能够让我们对物体的这个具体它上面的一些参数能有一个非常直观的一个查看。在实现中，我这简单介绍一下，比如说用 checkbox 来做一个模式的一个切换，用这个面包屑控件来做一个上下文对象之间的一个快速跳转。然后在这儿的话，我们用了 Python 的 inspect 模块去获得了物体上面所有的属性、所有的方法。对于一些查询类的方法，我们去主动的去调了一下它的 call 函数，
这样的话就可以获得它的返回值。将属性和返回值在界面上直接输出打印出来的话，就是右边这张图上的内容。然后将这些内容用刚才的 slist_view 去做一个显示，用副文本去做一个文本的一个装饰的话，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object detail viewer。使用 Python 的这个自省的这个特性，我们也可以很方便的去做一个类的一个可视化。比如在下面这个视频里面，我们将 Unreal 下几千个类去做了一个可视化的一个展示。这样的话，我们可以从各个不同的维度去查看具体的这些类的对象，比如说从它的方法看它的静态方法数量等等，然后通过查看它们之间的引用关系，可以找到它们之间的一些潜在联系。查看物类的这个家族谱系，我们可以在一大群类中间找到最重要的、需要重点去关注的一些类。通过这个可视化的方式去学习的话，能够大大的加速我们的一个学习的一个速度，并且能给我们一个非常直观的一个画面上的一个感受吧。具体的做法的话，这里简单介绍一下。首先，我们将 Unreal 模块下的所有的类按照它的类名去做了一个切分，然后去统计了每个类它上面的属性、方法和它们之间相互的一个引用和被引用的关系，然后保存了一个这样所谓的一个元数据。然后我们通过 Matplotlib 和 NetworkX 这两个第三方库去绘制了一个网状图。右边的话就是这个网状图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示例代码，然后将其中的数据换成 Unreal 的一个具体的实际数据的话，就是前面中的那个范例。小结一下，为了简化整个编译器工具的一个开发，然后实现界面操作的尽可能的一个脚本化，我们把虚幻引擎对界面的定义从 C++ 中抽象出来，然后将它改成由运行时解析 JSON 文件的方式来创建，并且我们封装和扩展了200多个编辑器下的 API， 使得我们的 Python 能够调用相对来说较底层的一个编辑器的一个操作。下面来看一下我们在其他跨领域方面的一个试验吧。就比如在这个例子中，我们用实体的按钮、旋钮等等直接去操作了虚幻编辑器中的对象。比如说，我们可以控制它的灯光，控制它的天空颜色，控制它的云彩等等。在这边的话，整一个流程从硬件开始到通信部分，到最后直接去控制引擎中的对象，所有的这里的整个流程全部都是用 Python 来实现的，没有任何一行其他语言的代码。这样的话就可以使得我们用非常快的时间、很少的人力去进行这样的一个完整流程的一个尝试和探索。常用的这个微控制器的话，有 Arduino 系列、EXP32 系列和树莓派的一个 Pico。我在这边用的是树莓派 Pico。现在这些主流的微控制器都已经可以支持 MicroPython 和 CrudePython 这两个 Python 库了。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些微控制器上用 Python 语言去进行对硬件的一个操作，比如说通过 GPIO 的接口获得按钮、旋钮的一个状态信息。在通信部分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去写串口通信，或者说把微控制器开发成为一个即插即用的 HID 设备，比如说给它开发成一个键盘，也可以将它变成一个 MIDI 设备。如果通过蓝牙或网络的连接方式呢，我们可以让它和 PC 进行一个无线的连接。在这边的话，我采用的方案是 MIDI 方案。它的好处是，即使应用切到了后台，它不会像键盘一样去丢失一个焦点操作。然后通过 MIDI 它原生的一些协议，我们可以去非常方便去开发我们的工具。就比如说在这边，我用 Note 来传输了一个按钮的一个消息，用 Control Change 来传输旋钮的消息，并且
我们可以用其他的，比如说 Sys.ex 来传输其他的二进制数据。比如说在这边，我将优异视窗中的内容传递给这个控制器上的这个小屏幕，大家可以看到，其实传输速率非常可怜。在实际应用中，其实还是推荐大家用其他方式去传输这种像图片一样，数据量稍微大一点的数据内容。在虚幻引擎中，我们在利用 TA Python 开发了一个叫 MIDI Bridge 的一个工具。这个工具会通过这个名为 MIDO 的这个第三方库来和系统中具体的一个 MIDI 设备去进行一个连接。然后我们其他的这些工具，比如说 Word Editor 呀，然后等等其他工具，会向这个 MIDI Bridge 这个工具去注册和监听想要自己关心的这个 MIDI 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事件。这样的话，我们使用同一个硬件控制器，我们打开不同工具的时候，就可以实现不同的一个功能。在优异中驱动物体这一部分，我们可以直接驱动具体的某一个对象上的某一个具体属性，也可以直接去驱动一整组数据。就比如说，我们在这里把对光影影响比较大的7个物体的上面的所有的数据给它保存起来。保存成一个预设，然后不同预设和预设之间呢是可以进行一个差值。就比如在预设之间，我们通过这个滑杆就可以直接进行所有数据的一个差值过程。在右边我们也可以看到差值它现在显示的一个当前值。对于不同的物体的属性，我们会采用不同的差值方式，比如说线性差值，在对数坐标系下差值。颜色的话，优先会采用 HSV 的方式去差值。对于一些不太方便去做差值的属性，就比如说模型上具体使用的 Mesh， 或者说材质上面的一些静态的一个开关的一个状态，我们可以选择去对它不做更改，或者在切换到0.5的时候去做一个跳变。由于逻辑是在 Python 中写的，所以我们很方便的可以去做一个调整。通过这个预设之间的差值，我们常常还能获得一些意想不到的一些效果，或者美术上的一些效果，比如一个很诡异或者很有意思的一个天空的一个颜色等等。说完硬件部分，我们看一下软件。这边是和一个太极编程语言的一个例子啊。就太极编程语言是一个嵌入在 Python 中的一个并行编程语言，它可以利用 GPU 去做加速，进行大量的一个数值计算。左下角是太极的一个茱莉亚分形的一个示例代码。在这边我们移植到 TA Python 中的话，我们只是简单的将它的 while 循环中的代码迁移到了我们具体控件的 onTick 中。然后我们为 Python 添加了对 SImage 控件的一个内容的一个填充功能。这样的话，我们就获得了一个很酷的有茱莉亚分形的一个按钮。在给 Python 添加了 SImage 的鼠标事件之后，我们就可以获得这样的一个刮刮乐的一个工具。这个是其他绘图类的工具的一个原型。同理，在给原 target 添加了填充的功能之后，我们就可以用太极的99行冰雪奇缘，或者说稳定流体的这2个示例去修改我们的体积云。在这边的话，我只是很简单的用一个2D 的方式去修改了一个体积云的一个覆盖范围。其实相信可以有更有意思的一个应用。具体底下的话是有一些那个数据的一个相互转换，比如说从 TypeView 去最后转到 SImage 控件，或者转到 RT 的一个转换过程。ChatGPT 无疑是这几个月最热的一个应用，当然我们也不能免俗嘛。我们在拿到 API 的第一时间，我们就把它接入到了虚幻引擎中，并且我们尝试在虚幻引擎中让它帮我们直接去创建和编写 TA Python 的一个界面代码。
得益于这个 JSON 的这个文件格式和那个简单的转换规则，加上 ChatGPT 之前对 UE Slate 系统的一个理解，它能够很好的去理解和辅助我们去编写一个界面的一个代码。同时，在它创建的界面的一个代码中，它还使用了我们在上下文中没有出现过的属性和没有出现过的一个空间名，这个在当时还是觉得挺有意思。将 GTP 接到我们的虚幻引擎中间之后，我们可以去将它接入我们的内部的 API， 然后将它开发成我们的一个个人助理或者是一个个人问答库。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去完全控制我们发送给它的上下文，并且保留本地日志。比如说，我们需要去做一下本地的一个统计，每天自己发送的一个问题的一个大概的一个归类等等。同时，我们也可以在工具中具体的去直接执行 GPT 发送给我们的一个 Python 的一个代码片段。在右下角的这个空间中，我们将 GPT 返回给我们的内容中的 Markdown 部分给提取出来，然后将它转换为 HTML， 并且用 CSS 去做了一个语法高亮显示。最终显示的控件是用 S-Web Browser 这个控件来做。这一部分的开发其实有一部分的实现是来自于 ChatGPT 它自身。同时，我们把 Stable Diffusion 也接入到了我们的虚幻引擎中。通过扩展，为 Python 去添加一个扩展的 API， 我们获得了 UE 视窗中的所有的内容，然后我们将它转换成字节，然后和提示词和其他一些参数合并在一块儿，然后发送给 Stable Diffusion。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在编辑器中获得由 AI 修改之后的一个画面效果。在这边的话，我们使用的是 Stable Diffusion 的 Web UI， 它的底层用的是 Fast API， 所以我们可以通过 Python 去非常快的去做一个二次开发和扩展。就比如说，它默认并不能支持 VAE 的一个修改，我们可以很简单的加上3行代码就可以添加这一个功能。后续利用 AI 去在引擎中直接辅助美术资源的一个生产，就比如说将画面投射到模型上。辅助一个模型，甚至是一个贴图的一个实际的一个修改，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方面。我也很期待这方面和大家在这方面的一个学习和探索。好，总结一下，我们在虚幻引擎的 Python 的基础上，添加了一个动态创建 Slate 界面的一个功能，并且我们补充了大量的编译器下的 API， 使得我们能够很方便的去创建出各种各样的强大的编译器工具。同时，通过对软硬件的一个结合，我们使用其他第三方库将编译器工具的一个功能扩展到其他的一个领域，从而创造其他的一些可能吧。这些就是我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我们的一些小小尝试。由于时间原因，有一部分介绍的可能有些仓促。希望大家能够包涵啊！最后还是感谢 Epic， 感谢大招，感谢大家的聆听，谢谢。